房子出来。咱们今天看那个房子是藏在4A 级景区森林里的一个，装修都花了1000万，然后房子呢值2500万的一个森林大宅。这个房子装修风格，我觉得是咱们平时还是非常少见的这种简约的欧式风格，1000多万打造出来的。咱们现在所在位置是它的前花园，这里呢是有一个室内车库停2辆车，然后门口这里再停4辆车，轻轻松松。然后这里是前花园。其实它这个花园呢，并不是太大啊，因为整个房子嘛，它本身就是藏在森林里的，周围一圈啊，绿化都是非常非常好的森林大宅，对吧？这里呢有咱们人行的入户门，包括这里，这一侧呢是咱们真正的入户门的位置。整个风格啊，它是属于这种欧式的，整个墙面啊都是用的这种干挂石材，然后这里是一个对开式的入室门，实木大门，通过这里就是可以进到咱们的2000万的豪宅里面。然后这里呢就是它环绕咱们整个房子一圈下来之后啊，它是一个半包围式的花园，后面呢是做的菜地，然后呢咱们那一侧呢是因为是做的车库嘛，整个环绕过来。咱们看一眼它这个花园，我这个花园我觉得面积其实还是不小，但是呢他现在业主呢，人家现在基本上啊就是大面积的留白。咱们这个花园除了种了几棵大树之外，这里都已经长了苔藓了。房子呢是有一位阿姨常年在帮咱们维护。其实这个房子呢装修了也不久，说是疫情前1年才开始装修，所以说这个房子装好了啊，可能也就2年多的时间。但是啊，这个房子几乎是没人入住过。偶尔呢，咱们的业主老板啊，偶尔的过来住个1、2天，一个月可能来不了1、2次，偶尔的使用一下。所以说这个房子几乎就相当于全新装修未入住的。花园呢面积其实不小，尤其是咱们的后花园，大家看一下，从这里一直通到对面去，整个其实这个花园空间啊还是非常大的。然后楼间距大家看一下，因为有一些树子的遮挡，包括对面呢，其实楼间距还是比较宽的。咱们在自己这个花园里隐私性还是非常好的，对吧？你如果说嫌隐私性不好，再把周围这个树再种密一点啊，包括这一棵树，咱们应该是香樟树吧，把这个树冠都给砍掉了，应该是怕影响咱们室内的一个采光。现在的这个后花园呢，基本上都是做的菜地。其实我觉得如果说需要的话呢，咱们再把它好好的去打造一下，弄一点咱们这个亭台楼榭，对吧？山水甲石之类的弄上之后，这个花园会更有意境。咱们看一下它这里这个侧花园，它这面这个侧花园就是对着咱们刚才说的车库的位置，然后这里做了一个下沉式的庭院在负一楼。这个下沉式庭院啊做得非常巧妙，我觉得是整个负一楼啊最喜欢的地方。通过咱们深棕色实木的大门进来之后，咱们来看一下这个房子的庐山真面目。进来之后呢，它这是一个入户厅，它这个厅啊做的其实不大。大家看一下这个柜子啊，我觉得这个房子确实这些柜子用的确实，家具啊用的确实是它一个很大的亮点。据咱们这个阿姨讲，对吧？这些柜子整个加起来花了大几十万。然后咱们左手边这里呢是一个悬浮楼梯，这种旋转的，咱们可以上到2楼，下到负1楼过去。同样的这里啊还是有采光窗的。大家看一下它整个墙面啊，其实它这个墙面呢并没有说用护墙板，护墙板有一个毛病，时间稍长啊容易出裂缝。所以说人业主呢就是拿这种大白墙加上咱们的石膏线啊，一层层的勾勒出来，整体感觉呢也不会显得单调。但是千万不要用纯粹的大白墙，纯粹大白墙啊那个看一眼看长了之后确实视觉疲劳。通过咱们这个入户门厅进来之后呢，它这里呢有一个走廊，大家看一下墙面啊，全部也是用的这种天然的浅色系的大理石包起来的门框，包括咱们这里侧面的这种开窗，全部都是用的这个大理石包裹起来的。然后再进来之后就是咱们真正的客厅的位置了。客厅呢做了一个大挑空的设计，
但是这个客厅啊，我觉得稍显小了一点，因为家具呢用的不小。然后呢，它虽然说做了挑空了，但是整体空间啊，我觉得这一侧大家看一眼，它这个走廊呢，这里做了一个咱们这个影壁墙，然后我觉得占用了一定的客厅的空间。所以说呢，客厅空间给人的感觉呢，高度绝对足够有，但是呢，这个空间感我觉得还是被这个墙啊遮了一部分。而且上方呢，它做了一个突出的这种圆弧状的一个看台，咱们2楼的，所以说呢，也对咱们这个整体空间啊有一点点影响。这是客厅存在的一个问题啊。对于这种2500万级别的大宅来说，这个客厅呢稍显局促一点。还是家具，这个房子家具确实欧式的这种家具，因为整体这个房子风格呢这种简约风浅色系，所以说呢，我觉得这个业主啊，人家还是有意识的。大家可以看一下，用了一些暖色系，对吧？一些高饱和度的颜色来对咱们这个房子进行点缀。整体房子的背景色应该就是这种浅色系，然后呢，点缀色还是用了一些这种灰色啊，甚至于这种比较明快的这种绿色，对咱们这个空间颜色进行点缀，相对来说呢，就不会显得那么冰冷了。浅色系呢，我觉得受众群体虽然广，但是呢，我觉得还是有点冰冷的感觉啊。尤其是咱们这个房子还是在山上，在森林里，温度本来就低，冬天的时候呢，确实进来之后啊，就给人感觉还是有点凉，夏天应该会更舒服一些。客厅过来之后，这里有一个独立的餐厅的区域。一般的独栋别墅啊，也是喜欢这样的设计啊。这种餐厅，同样的大家看一下啊，它这个餐桌，对吧？还有这个椅子的选择也是用的这种深色系，对吧？就是应该还是在有意识的去缓和咱们整个这种浅色系所带来的这种冰冷的感觉。这样的话，整体的这个氛围呢，其实你仔细看的话，就不会显得那么冰冷了。采光窗没问题，这里落地式的推拉门，出去之后是后花园，然后这里呢一面采光窗对的是咱们的侧花园，然后再往里面走，这就是它的厨房了。这是西厨岛台，同样的也是采光窗，吊顶呢也是非常简单啊。所以说它这个房子啊，这种装修风格啊，我觉得受众群体还是比较广的。里面这个厨房 U 型的厨房，空间不小，对应的前面这是咱们的前花园。它这个柜子大家看一下啊，它这柜子呢就是没有说用纯白色，因为这样的话呢也是为了缓和它整体的这个色调嘛。虽然说用的浅色系，但是呢上面呢还是留了很多咱们实木的这种纹路在上面。这样的话呢比纯色系的啊我觉得好一些，本身这个颜色它就已经够素了，对吧？所以说大家看一下，包括这里咱们这个门洞的这个护墙板门框斜视露了很多这种纹路，而且上面有一些金粉的点缀。所以说这个房子你进来之后乍一看感觉哇塞好白啊，但实际上你仔细看的话，它还是用了很多这种点缀色，包括一些家具啊饰品摆件之类的啊，来缓和它这种素色。这是1楼的第一间套房，这是卫生间，然后这里一排衣柜，里面这里这个房间啊采光不错，1、2、3扇采光窗。因为它整个房子装修风格也是这种欧式的，所以说呢它不会用那种大开大合式的大落地窗啊，都是用这种小窗。这样的话呢其实也还好，相对来说隐私性啊要好一些。然后呢这个有光线的时候啊透进来这种光影效果要好一些，比那种大直白的那种大采光窗要舒服一些。这是第2间套房了，1楼的第2间套房，也是3扇采光窗，侧面有采光，包括这里，对吧？对应的咱们的后花园也有采光，包括这里也有衣柜。这个空间，它为什么这里能做出一个衣柜来，藏着一个小的储物柜？这个房子其实整体来说，我觉得这个设计风格来说，我觉得还是非常不错的啊。这种
简约的欧式装修。然后呢，细节上咱们不说别的吧，就看这里，对吧？咱们这个小把手上就非常有质感，这种铜制把手上面镶嵌了一个玉石，不是亚克力啊。所以说这个房子，你说装修花个1000多万，应该也是值这个钱的。